大家好，这里是小红家，我是你们可爱的小红叔叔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呢，佩奇和乔治带我们来一起玩一下这款 Power Robot 暴风骑兵。如果我们这样装是能装得上吗？可是明显我们还有好多东西要装啦。我们先把武器拆掉吧，有武器的话我们的车子就不能正常行驶啦。OK。汽车车门啊，车子，哦，原来如此，汽车轮胎是拐到前面来的吗？真是好费劲呐！兄弟，你确定你这个是这样子装的吗？看一下 ，OK， very good 啊，手已经装好了，车子已经变形一半，马上就要成功了。乔治和佩奇非常好奇。现在变形金刚到底是否能变形成功呢？我们是第一次变形，所以我们需要耗费一点点的时间。OK， 腿部变形成功。进去吧，
哎呀，还是有一点点难度的哦。哇，五花大绑。真棒，回头这是一个细致活了啊，咱们得慢慢的调整。OK， 这是一辆特别容易变形的机器人啊。好了，门窗都盖好了，就剩下上面稍微有点不平，没事，咱们回头再调整。太酷啦，我们的大黄蜂组装成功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朋友们请关注并点赞小孔家，我是你们可爱的小孔叔叔，再见。